大家好，我是星辰王小沈。最近呢，有很多粉丝在问我，每天第一次启动车辆的时候，有一个发动机发出的这个类似于特别刺耳的尖叫声，然后等车热了以后呢，这种尖叫声啊，基本上都已经消失了。这台车呀，跟我们描述的这种情况基本上是一致的。现在我们来检查这台车故障在哪里。好，现在我们来测试一下。像这种声音呢，多数是这个皮带打滑响的声音。第一个就是我们的皮带绕紧度不够，第二个就是我们的皮带老化，都会出现这种响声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皮带的绕紧度还是可以的。我们把这根皮带给拆下来检查一下。现在我们把这个张紧轮给松开以后，这个皮带就可以轻松的把它从里面拉出来。我们来看这根皮带老化的已经非常狠了。像这种皮带呀，一般情况下，10万公里左右，或者是7、8年以后，就建议把它更换掉，以免我们在高速行驶的时候皮带断裂，导致我们无法前行。现在我们把这个新的皮带安装上去，我们一会儿再来试一下。我们在安皮带之前呀，把这个张紧轮拆下来，顺便做一个保养，把这个轴承里面的这些油垢啊给清洗掉，我们再涂上新的黄油。我们最后啊，把这个手指头按住这个黄油，往里面挤压一下。我们在安装皮带之前，把所有的这个轮子能转的转动一下，如果没有异响，我们安装好以后，要适当的把这个皮带的绕紧度调好。通过我们的检查和维修以后，现在已经恢复正常。导致这个故障的主要原因是什么呢？就是那个皮带自然老化引起的。所以呢，像这种情况，我们更换一个皮带就可以了。喜欢我们节目的朋友，请记得点赞加关注。咱们下期再见。西瓜视频。